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单张图片做美女视频，多渠道变现，暴力起号，所有工具全部免费，新手小白可做这么一个项目。我们先来看项目解释呢，主要这个项目的原理就是用这么一张美女的视频去制作一个美女图片，去制作一个美女的跳舞视频。然后呢，目前这个市面上大多数的项目都是有周期性的，可能2-3月就淘汰了，但是男粉项目从来没有衰败并且一直存在。这项目底层逻辑就是利用男人好色的本性，通过短视频将男粉吸引到私域，然后在私域卖东西，比方是说成人用品这些东西变现能力也是非常强的方式也有很多可以在快手、抖音、视频号、B 站等多个平台发布视频，最大化的利用流量吸引色粉，提高成交量。然后这个项目的操作呢非常简单在一会儿的项目指导里都给大家讲解所有的工具也非常也是免费的只需要准备一张图片就好了。我们就是自己在短视频软件上或者在AI 软件上去制作都可以我们就可以制作一个原创的这种 AI 跳舞视频，然后去引流到私域。然后我们说一下这个项目的准备工作也很简单，就是这5个软件一个图片跳舞软件，只有这个软件用的时间是比较长一些的，用30多分钟左右吧。然后那些换脸软件和高清修复软件、补帧软件补帧软件这个特别说明一点，其实这个软件可以用也可以不用然后再用剪映，最后把之前的跳舞视频提取出来，配到我们自己制作的视频上发出去就可以了。项目实操我们要找素材可以在抖音、快手这些短视频平台上都可以找得到视频素材也有很多这就不给大家找了，因为这个东西一搜就能搜得到搜美女视频之类的这些关键词一搜就搜得到，完了找到自己喜欢的视频就可以下载下来，给它保存下来。然后我们需要的是美女的图片我们因为要用美女的图片来制作视频嘛可以在短视频平台也可以寻找也可以在 AI 平台，比方说豆包绘制一张美女图片也可以还有一个可以给大家提供一个制作美女图片的网站也是说国内最大的 AI 绘图软件立布这个一搜也可以搜得到然后我们得到了视频素材和我们想要做的图片之后我们来制作视频。这有4个制作视频的软件这些都是完全免费的。然后想要这个视频软件的可以找到我在这里找到我。然后这是我们已经提前准备好的项目资料我们用它这个素材和图片来演示。先打开这个 AI 图片跳舞的视频这个软件，因为我们要制作视频嘛，要用一些图片。我们制作好之前的视频素材把素材放在视频这儿，图片呢选择我们自己找到的这是用演示资料的图片，然后只要点击开始生成，它就可以开始生成了。只有这个软件开始生成视频用的时间相对来说是长一点30分钟左右这里就不等了因为我们已经提前制作好了这些素材
就直接点击开始生成就好了，然后打开输出目录，找到我们做好的视频。这个就是我们用图片和素材，因为这个素材是有原声的啊，然后我们用这个跳舞转换的软件制作出来没有声音，所以我们最后一步才要用到剪映去录制原声。第一步完成之后，这是我们第一步做好的视频，我们要做到第二步。换脸，换脸我们只需要打开换脸软件，找到人脸图片，人脸图片还是我们找到的那个视频图片就是这个图片。然后视频呢，就是我们刚刚制作出来的视频。制作出来之后，我们点击人脸替换，这个是必须要选择的。人脸高清修复，这个可选可不选啊，下面这些不管都可以，选也可以，不选也可以。人脸修复，然后我们点击开始生成，生成之后输出目录上就是这个了，就是换完脸之后的视频了，但是还没有声音的我们再等一等，一步一步来。这是我们做好的视频之后，背景高清修复，其实这个可以做也可以不做，我们只要看视频里头背景高清或者不高清，我们看看还可以的话，就可以不用去用这个高清视频修复软件了。然后我们来到最后一步打开剪映，我们刚刚的素材给它放到这儿，我们直接分离音频就行了，因为我们需要的是它的音频软件，是它的音频视频我们不需要。然后把我们做好的视频放在这儿，因为我们做好的视频是没有声音的。把它放好之后，这样把声音就加在视频里了，然后我们可以直接点击导出导出也可以在滤镜特效这些自己喜欢点什么加点什么也是可以的，无所谓我们导出视频之后就会得到一个成品视频。然后我们这个项目实操就完成了我们做好的视频就是在短视频软件发出去就可以了，用它来引流。我们有多种途径这一个项目有多种途径可以去变现。现在是私域变现还有付费社群，这两个变现方式呢，都是引流到我们的私域到微信去变现，引流到私域去变现。我们再放一些套图或者是说什么课程我们粉丝加入到来之后看了他喜欢的话，就会在你这里进行付费这是一种方式还有网盘拉新我们可以在网盘里，夸克网盘或者是百度网盘，我们放写真套图可通过下载量获得收益，一个下载大概是5到10块钱好像是。然后呢，可以卖账号，我们用这个做好的视频把账号做起来之后我们可以卖掉账号。万粉账号的话，看账号的质量少的话500左右，多的话就会500到1000都可以都有。然后呢，我们收图，我们自己再放一些我们的收益之后呢有的粉丝他眼红，他看你挣钱了你就可以用它来做我们的另一份收益
收徒，教他怎么去做自己价格自己定。然后再下一种变现的方式就是我们用平台去变现了快手的磁力万合还有小程序的链接这些都是可以的。快手磁力万合就是需要10000粉了10000粉就是像我们这种视频做的话，10000粉大概用不了多久几天左右就差不多。然后呢，抖音的汽水音乐这些跟快手的万合和小程序都差不多。然后呢，还有视频号分成计划视频号就是微信的视频号，这也是有一个条件，是需要100粉丝可以做到的可以进行分成B 站的创作者激励计划和这个分成计划都是差不多的。我们只要是有了播放量，就可以拿到一些广告的收益和播放量收益，都是可以做到。想做这个项目的制作视频软件都可以找我免费来拿不需要花钱的